好，谢谢你。这王爷怎么还没回来？等着开饭呢。清楚。公主，温良玉身边的春雨过来了。惊鸿，温良玉的目标一直都是你，他处心积虑把你引过来，指定有什么阴谋。晴儿，晴儿，快把他放下来！晴儿，你怎么样了？晴儿，晴儿，你没事吧？公主。锦儿不求你原谅我，只求公主保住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。锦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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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锦儿。你终于来了，为什么要杀锦儿？不不不，你可不能冤枉我，他本来就该死。你不会以为玉衡会允许一个贱婢生下他的长子吧？更何况男人向来都是妻妾成群，锦儿得到过玉衡的宠幸，已经是天大的福气了。我呀，只是送他一程罢了，他应该感谢我才对啊。那我就好好谢谢你。不仅要好好谢谢我，你不能杀他。为什么？锦儿死了，他杀了锦儿。王爷，王爷救救玉儿！这个女人想要杀我，我生是王爷的人，死是王爷的鬼，我只能为难。王爷，锦红，跟我回去。我今日杀不了你，是你运气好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不会每次都这么好。惊鸿，外面冷，先回去。是不是在你们眼里，丫鬟的命就不是命？他们就如同小猫小狗一般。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今天是你太冲动，
那不是你该做的事。那我该做什么？眼睁睁地看着简儿死在我的怀里，一尸两命，然后我什么都不做吗？那是两条人命，都怪我，我当初就不应该把他送回玉河脉。导致这一切也是他当初自己的选择，和你无关。